入圈的。这种弧度还不错哦。哇，哈哈林，你转这么快啊！那你声音还不错啊。哎呦！结合你也转了。转，还不转啊？我好纠结啊！蛮硬的，蛮硬的。我看不出来，你自己转过来看啊。哇！我没有想到会有人为我转身的。好好，先平复一下心情。哎，志云，你赚了吗？我赚了，我今天赚的啊。来，简单介绍一下你自己。